这个地方叫乌有村，来之前以为是一个平坦的江南乡村，还跟朋友提起这个名字。朋友说诗意的名字子虚乌有。没想到车开进了山沟沟里，这里原来是一个空心化的村庄，没什么人住了。几个年轻人来到了这里，他们改造老木屋，开咖啡馆，建共享办公空间，开青年旅社，想造一个社区，邀请城市里的年轻人来住上一段时间，学习一种手艺，体验一种职业，认识一群朋友，换一种生活方式试试看。他们给这里取名乌有，一无所有，名字来自明代刘世龙的《乌有园记》，也是威廉·莫里斯小说里那个没有贫富悬殊的乌有乡。乌有的英文是 nowhere， 拆开来也是 now here， 无处或者现在这里。青年旅社的窗外是竹海，晴天傍晚越过山峰的斜阳，会把竹子照成金色的，光影在墙上拉出长长的斜线。乌有村的珍珍告诉我，山顶还可以看云海。能看到那种状况的话，对天气的话就比较有要求，它得前一天下雨，后一天放晴。九山半水半很甜。村子剩下的几户大多是老人，已经没有什么人在住。对面的老房子里住着一位老奶奶，在劈柴。然后我们路过的时候，我跟雅琴说，感觉她比我们俩还有劲。我在这里住了2周，每天就泡在山里，有时候什么都不做，只是站在那里看也够了。因为太安静，我临时买了一支麦克风，录下了这里的风声。雨声，溪水声，鸟叫声。期间探访了村里的老屋和寺庙。也跟着大家下山赶了2次集。过了畲族的3夜3景日，接下来就是这2周里我收集到的一些具体的日子。
你呢？年轻人到老人家这么好。
第一次吃啊。哦，他第一次来我们这里是吧？对啊，他不知道，这是淀粉加那个对，猪肉跟那瘦肉。快了！把水果哪里？哪个是一个人的吗？一碗是。要不要的？对要。垃圾。